中美关系成了今天的样子，真是中国人没有想到的。新冠疫情带来了新的冲击，两国关系的动荡很可能出现更严重的振幅，中国人没有谁希望这样。不断有人说中国应全面对美展示善意，大幅退让，以期重获美方的信任，让中美关系重回正轨。这些主张者们过于天真了。中美关系恶化有着十分深刻复杂的原因，美国对华态度改变的最大推动力是中美实力格局的不断变化，美方不接受中国成为与之并驾齐驱平等力量的可能性，这是最根本的。很多人说上世纪八十年代中美关系那么好，那样的气氛为何找不回来？八十年代苏联是美国的头号敌人，那时还较弱的中国是美国极力要拉拢对抗苏联的对象。今天的情况完全不同了，强大起来的中国已被华盛顿视为头号战略对手，美国政治精英中甚至有人在动联俄制华的念头。这样的结构性变化和它所带来的深刻影响，不以中国人的意志为转移。如果按照那些人的想象要美国恢复当年的对华态度，中国最需要做的首先是把发展的时钟倒拨回去二十几年，而且要在让美国放心方面走得更远一些。这意味着中国首先要停止高科技进步，还要彻底放弃经济总量接近甚至超过美国的长期态势，不能在中高端制造业参与与美国和西方的竞争。这些还远远不够，它还意味着中国需要在台湾问题上完全接受美国的主导，还应接受南海问题的国际仲裁，香港问题美国也会有要求，最终美国还会要求中国大幅自我限制发展核武器和所有战略打击能力，自废武功，永远做一个能够随时被美国制服，在关键时刻不敢对美国说不的战略服从国家。在这些问题上，中国能退让吗？看看当年的苏联解体后，美国放了俄罗斯一马吗？没有，美国不遗余力地进一步削弱俄罗斯，终于将俄罗斯压向了反弹。美国真正要做的是削弱中国，让中国彻底失去相对于它的战略竞争力。在做不到把中国搞垮搞残之前，它会一直耿耿于怀，野心不减。很不幸，美国对中国的战略警惕已经充分激化，它将长期发作，不可能重新休眠，我们不可能回到过去了。中美关系再往回看已经没有意义，我们必须以现实主义的坚强往前看，接受我们崛起为大国后必将面对的风雨，迎接未来挑战。中国的承受力也已是二三十年前不可同日而语了。我们不会成为第二个苏联，也不会从我反方向刺激中美之间的对立与对抗。中国维护自己核心利益的方式会是崭新的，我们需要给历史一个惊喜。